好啦，最后入闸洪德，全部马匹准备妥当，七场赛事，四班一六五零泥地，五大热准备。好，一开闸嘅时候啊，咁前面快啲嘅马咧有靓家家咧，入边金丝雷将啦，外边惯性积极走，咁中档灰马咧仲有精选直前咧，外边神符奇奇最出烽烟四起啊，内栏位置仲有威势之宝啊，咁再中档转之友出边红衫咧，咁大约第六七八位左右嗰啲马咧，有呢只万马欢腾啊，后啲先见到添发宝咧，曾几何时咧出边咧就货如轮转啊，尾子系红德遥遥到后嗰只咧系特奖嚟噶，开始跑对面直路嘅时候咧，前面放头系惯性积极啊，响外边神符奇奇啊，咁守住第三位中档有呢只精选直前啦，外边第四烽烟四起啊，内栏第五位黄衫咧就金丝雷将紧霸住条栏啦，咁再中档咧咁啊仲有蓝衫靓家家，出边万马欢腾，咁啊三搭大有遮挡啊，咁再内栏戴面箍咧深黄色衫咧就威势之宝啊，后啲嘅马转之友啦，曾几何时啦，咁啊再后多少先嗰啲添发宝啦，咁啊同埋呢只货如轮转啊，尾子位置系红德遥遥到后。仍然是特奖嚟噶，咁啊转紧弯嘅时候咧，神符奇技贴栏放，惯性积极啊吞落去，中间灰马有精选直前，外边烽烟四起啊，唔要栏啊，移出嚟中间黄衫金丝雷将啊，再喺外边有万马欢腾啊，最出嗰边有转之友，马林后边咧仲有威势之宝啊，好啦，斗到嚟最后二百零米啦，透出嘅马咧就系金丝雷将啊，威势之宝一路追住佢，内栏嗰边仲有神符奇技，中间烽烟四起，最后五十米到，咁啊外边威势之宝追。追紧只金丝雷将，埋边烽烟四起，接近终点，威势之宝赢啊！金丝雷将第二、第三就系呢只烽烟四起，第四系神符奇技啊！咁啊，结果呢场赛事前中段都系贴栏嘅马跑快跑晒翻嚟咁滞噶啦，咁啊起码头二名都系啦。威势之宝缩翻去泥地咧，真系赢到马，开头跟住金丝雷将嚟跑噶啦，金丝雷将都系贴栏噶啦，入弯攞咗出嚟，烽烟四起啊，蚀少少啦，跑第三。都是贴跑第四啊，嗰只神符奇技啊，七号威势之宝啊，咁啊今次就赢啦，泥地田泰安跑第二名啊，五号嘅金丝雷将国能，第三名见到十三号嘅烽烟四起啊，沈娜而跑第四咧就系十号嘅神符奇技啊，潘顿。啊，田泰安终于呢场夜马啦，咁啊罗富全咧又增添一匹头马，就五十七场啦嚟到季内，八倍啊，最后呢只威势之宝啊，都真系大热门金丝雷将。好，翻嚟有预计派彩啦，跑第一名七号嘅威势之宝，独人派八十个半，位置派二十七蚊；跑第二名五号金丝雷将，位置派十四蚊；跑第三名十三号烽烟四起，位置派三十五蚊；连赢位五搭七派一百五十四个半，三重彩；七号、五号、十三号顺序派三千二百六十四蚊，单 T 派五百六十四蚊；位置 Q 五搭七派五十七个半，七搭十三派一百四十五个半，五搭十三派七十八个半，跑第四名。是十号的神符奇技。好了，见到威势之宝、罗富全、田泰安。田泰安季内第四十五场头马，三拣一预计派彩，胜出组合 A 三其他冷门派二十个半。四连环预计派彩，五号、七号、十号、十三号派九百零九蚊。四重彩预计派彩，七号、五号、十三号、十号顺序派二万六千五百八十七蚊。
结果是一二档穿 Q 啊。嗯。咁啊，一对骑师都发挥得不错啦。好啦，巡逻影片睇下佢哋点跑啦噃。起步咁啊，稍微慢啲就嗰只天发宝啦吓。咁另外特奖咧都唔快，咁啊翻嚟都唔知系咪有事添啊，好厚好厚啊，嗰只特奖啊。好啦，前面就惯性积极走啦，出边啊潘顿都大力骑噶啦，神乎其技啦。最出边咧就烽烟四起，佢都好劣势嘅。咁啊，但系可能个分力都嚟到呢个位咧，翻嚟都顶到个第三啦。入面位置見到灰馬就精選直前啦，內欄位置啊靚加加同埋慣性積極啦，貼欄就金絲雷將啦，出面嗰只萬馬歡騰就紅色衫啦，馬林嘅中間轉之友，入面咧就扣你嘅威勢之寶，咁啊後邊啊見到紫色眼罩咧就天發寶嚟嘅，咁啊出面咧就紅德啦，咁啊另外貨如輪轉都喺出面喎，紅眼罩就曾幾何時遠遠墮後咧就特獎喎，步速正常嘅，咁啊都屬於中等偏快少少啦嚇，咁啊。潘頓今日選擇自己帶添，咁啊翻到嚟就唔係話好多，咁啊都叫做捱翻個第四嘅。風煙四起，今日其實都冇好三折噶嚇，咁啊但係都叫做勉強頂翻個披啦。咁啊頭馬咧就依家貼欄掃落第三陣，咁啊佢都好刻意跟住嗰只金絲雷將出噶，咁啊所以入住直路咧，其實佢都唔係話落下好遠嘅。排檔好咗就唔需要墮到好後啦，威勢之寶啊！咁就中間就望住一隻假想敵啦，就是、金絲雷將。咁啊，慢慢歡騰唔知係咪跑得密啦？咁啊，其實今日走位都同上次差唔多。係，騎耐冇喎，咁又。啊，慣性積極跳情唔得啦，咁啊，啊都好厚。咁啊，遠遠墮下特獎。好啦，第七場福榜完畢，派彩作實啦。位置 Q 五搭七派五十七个半，七搭十三派一百四十五个半，五搭十三派七十八个半。组合独赢三拣一胜出组合 A 三其他冷门派二十个半。四连环五号、七号、十号、十三号派九百零九蚊。四重彩七号、五号、十三号、十号顺序派二万六千五百八十七蚊。孖宝派彩头关十一号、尾关七号派一千零二十八个半，头关十一号、尾关五号安慰奖派九十六个半。咁啊，今日三啲嘅派彩啦，有人中嘅，派到一百八十四万九千四百七十八蚊。三天安慰奖未关任何组合，派一万二千零一十四蚊。分段时间：头段二十七秒七七，第二段二十二秒八二，第三段二十三秒八七，末段二十四秒二五。总时间一分三十八秒七一。